闹。就比方说，我很喜欢，完了表白时刻到了，我很喜欢周深，周深，我很喜欢歌手周深。对，就他的很多歌我都很喜欢听，然后例如大鱼，来一首，就是有些时候我会觉得，就是虽然现在的音乐种类很丰富，嗯，但是好像能打到心里的歌总是那些情，它有情感，它有爱意，它有很细腻的情绪的处理，未必是激昂。可能是像我的性格吧。哦，那显得我有点肤浅了，不好意思。啊，这个真的、啊，感觉意境不一样了。无声将夜幕深深淹没，马过天空尽头的角落，大雨在梦境的缝隙里涌过，凝望你。沉睡的轮廓，看海天一色，听风起雨落，执子手，吹散苍茫茫烟波，大雨的翅膀已经太辽阔，我松开时间的绳索，不敢唱了，不敢唱了，好听啊！不知道观众朋友们听得清不清楚啊？因为可能音响声好像有点大，我故意把音响调小了一点。对，它能帮助我掩盖一下声音的瑕疵。不，很好听哎，舒姐。